凤凰没有办法来，但是我身边有你，有曼曼，地蓝爵、子吴、胡虽，我最珍惜的人都在，这我就够了。回想我们迎亲，仿佛就在昨日，这一晃过去这么久了。我和朝风结发于危难，一切从简。这次你大婚，姐姐一定要帮你好好操办。姐姐，那我可要喝王两成最好的酒，吃寿界最好的牛头肉，屏风馆里最好看的雪花酥啊，还有人族的火锅。你呀，哪有新娘子成婚只想着吃的？而且大婚吃火锅，成何体统啊？我本来就不成体统嘛。哎呀，我们就在这儿吧。好，走。孩儿慢点，姐姐你也小心。小心，慢点。终于被人收了，可不得哭吗？你又哭什么呀？我兄长舍弃余年修行千年，如今终于放下重担，可不得哭吗？哎，我说你俩大喜的日子呀，二位别哭了，开心一点，笑。哎，这就对了嘛，你看笑起来多可爱，笑笑笑。人齐了，我们行礼吧。来，葵儿，长姐如母，我们就代为受礼了。你
少占我们便宜，姐姐你管管他。哎，好心当做驴肝肺不是？姐夫这是为你周全礼数。老五，这小姨子太凶悍了，我幸亏娶的是姐姐。你要是想娶妹妹，我还不干呢。我也不干。你这个新娘子也是的，穿着婚服却不肯要盖头，还跟新郎就这么搂搂抱抱的，成何体统啊！那新娘子盖盖头是为了遮羞，我又不怕羞，我要让所有人都见证到我离光夜谭最幸福的样子。嗯，哎，你还是不是神族的人了？再宠媳妇儿也不能由着她的性子来啊！你拜拜天地，拜拜高堂，再拜姐夫，这都是你应该做的事情。就你话多，我什么都不拜。姐姐，你什么都不拜，那你让我来当这个宾相干嘛呀？谁说我什么都不拜了？过来。让开，便饶你一命。地脉子之，与东丘人灵魄相依，若无圣术，我东丘族人必将性命不保。若天地厉王执意回术，就从我们身上踏过去吧，以我东丘人之血祭圣术之灵。互为地脉子侄，只可惜螳臂当车，纷纷死于屠刀之下。但最后，我还是留了一丝希望。给你们留下一丝血脉吧。我残存的遗魄寄生于一株隐狐髓之上，才苟全了性命。待我重新修回人形，回到东丘，才发现地脉子之尚存残根。于是我以五心族的身份来到天界做仙师，伺机寻找聚灵玄灯，以期我族亡灵复生。没想到竟在天界遇到了地脉子之的花灵，残根认出了你。我见你替我出头教训碧琼，
收留我在天趴院，你不知道我有多开心。我意识到我终于不再是孤身一人，我多想告诉你，我不是胡穗，而叫苏芝。我们都来自东丘，我们是一家人。